友谊。干嘛？不是要帮我看手相吗？怎么还没有来啊？大树下的你似灰烬，手心里捧的云，哭了笑了却为你爱心。大树下的你红色围巾，手心里捧的云，哭了笑了除了你还是你。你浅浅的微笑就像乌梅子酱，我尝过你嘴角唇膏薄荷味道。这里抱住微笑。是甜甜的爱情来得那么确定，你浅浅的微笑就像乌梅子酱，我尝了你嘴角唇膏薄荷味道。是甜甜的爱情来得那么确定，因为你每个害羞的反应。你在喝什么？豆浆啊。我吃油条。所以呢？我知道你和我就像是豆浆油条。你要吃油条吗？不要。要一起吃下去，味道才会是最好。嗯、啊？你需要我的傻笑。谢谢你哦。我知道你和我就像是豆浆油条。要一起吃下去，味道才会是最好。你需要我的傻笑，我需要你的拥抱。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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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想透进你的心，全场漩涡站在发球线上等待结果，多么安静的 AirPods。欢迎下方留言哦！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！我们中学头条等你哦！订阅。